观众朋友，大家早安！继续带您关心在欧美股市的收盘表现。美国联准会一如预期是维持利率不变，而主席鲍尔重申，这个经济需要货币包括财政的政策支持。美股大选现在还在开票当中，不过美国总统川普跟民主党候选人拜登这几个关键摇摆州选情拉锯。不过市场看好现在选情呢，慢慢的走向明朗，因此由科技股的带动，美股四大指数全面走高，而中场道琼部分又大涨了542点，涨幅的部分呢，毕竟是2%。科技股纳斯达克上扬了300点，涨幅也有2.59%。S&P 500指数在3510点，涨幅呢是1.95%。费城半导体大涨4.40%，收在是2489点。再来看到欧洲的相关消息，英国央行宣布呢维持利率不变，同时决定将会扩大式宽松政策。投资人也关注美国大选的开票，那么欧股指数延续在涨势走高，中场德国部分上扬幅度也达到1.98%，而法国涨幅在1.24%。看到最新的联准会宣布维持的货币政策不变，那这一次包括利率维持在接近0的水准，资产购买规模也维持不变，不仅在政策上没有新的进展，那么也只微幅的更动在会后声明的措辞，就连提到那么美国在大选的部分，主席鲍尔他是不愿置评。Today, my colleagues on the Federal Open Market Committee and I reaffirmed our commitment to support the economy in this challenging time. Economic activity has continued to recover from its depressed second quarter level. The reopening of the economy led to a rapid rebound in activity, and real GDP rose at an annual rate of 33% in the third quarter. In recent months, however, the pace of improvement has moderated. As we have emphasized throughout the pandemic, the outlook for the economy is extraordinarily uncertain and will depend in large part on the success of efforts to keep the virus in check. 好，联准会主席鲍尔呢，对于在经济的看法是明显比上一次更为的保守，表示经济景气包括就业持续的复苏，但是远低于在今年初的水准，因此重申疫情对于在中期的前景构成是相当大的风险。鲍尔也谈到，美国在新冠疫情再度上升，那欧洲也再度的实施封锁，认为这对于经济可能会带来比上一次更大的一个冲击。好，原因在于在天气的转冷，从事在休闲相关的活动时，那么保持社交距离的机会可能会更少。同时，鲍尔也说，那官员在开会的时候讨论到修改资产购买方式的办法，似乎也在预告，那下一次在12月份开会的时候有机会有所调整，那会不会延长呢？这种今年12月到期的紧急融资计划，这一次都会受到影响。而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拜登在台湾的时间是昨天的上午，确定拿下了密西根州，包括威斯康星，那距离白宫大卫现在更进一步。不过在亚利桑那州爆出还是有数十万张的选票没有开出，这一州的11张的选举人票到底归谁，现在还有很大变数。民众聚在密西根州底特律的投票所，要求停止计票。纽约的情况正好相反，民众上街要求务必计算每一张选票。华府也有大批群众走上街头，警方大举出动维持秩序。选后整整1天过去，美国总统大选开票还没落幕，选情有可能再度翻盘。They're actually chanting, Fox News sucks. Fox News sucks. The reason why they're chanting that is because Fox News called Arizona for Biden yesterday, and a lot of people are angry about that. Those 400,000 ballots that are still outstanding that could really change the course of the entire election. 握有11张选举人票的亚利桑那州宣布，还有数十万张邮寄选票尚未开出。原本拜登8万票的领先优势岌岌可危，让选情又出现变数。亚利桑那州马里科帕郡更传出奇异笔门事件，据说选务人员刻意提供奇异笔给选民画记，导致许多投给川普的选票作废。大选阴谋论传言甚嚣尘上。
and they were angry, claiming the county using Sharpie pens made their ballots invalid. Now, fact check, we've been saying this all day. This is not true at all. You're not letting me in? Well, what? No. That's why I told you, call the police. Do it. 美国政治媒体主编在推特公布了一段影片，显示费城投票站有2位工作人员不让持有合格证件的选举观察员进入投票所内。川普阵营怀疑内情不单纯。And now, after a long night of counting, it's clear that we're winning enough states to reach 270 electoral votes needed to win the presidency. 拜登在选后2度露面，自信满满表示他一定胜选。美国总统大选仍在开票阶段，拜登一连在威斯康星州和密西根州上演逆转胜之后，只要拜登再拿下目前领先的亚利桑那州和内华达州，就跨过270张选举人票门槛，让川普连任梦碎。In 2016, Hillary Clinton won Nevada by more than 27,000 votes. We have mail-in ballots to still count, and we're anticipating results tomorrow sometime. 内华达州一度因为邮寄选票出问题，全部暂停计票，在台湾时间5号凌晨才重新开始数票，但预计最快要到台湾时间6号凌晨1点才会再度更新票数。大选结果持续焦灼。记者王新文、杨启华综合报道。而美国大选现在选情进入到焦灼战，那么科技产业在选举之后到底有何因应的措施是外界关注的焦点。IC 设计厂裕创的董事长卢超群就表示，台湾半导体产业呢不会受到选情的影响，未来的发展将会在人工的智慧晶片。After a long night of counting, it's clear that we're winning enough states to reach 270 electoral votes needed to win the presidency. 拜登信心满满，表示已经接近当选门槛。美国总统大选选情持续焦灼，外界关心选举结果会对科技产业造成影响。美国大选不管他怎么选，台湾现在半导体要供应全世界，这个局面已经定案。不管结果是如何，我想厂商他们已经都思考好怎么来做适当的这个处理应对状况。面对美国大选，台厂准备应变措施，而美选之后回归基本面。裕创董事长卢超群表示，美国和世界的竞争会持续，台湾的产业竞争力也继续在提升。半导体下一步的走向是在 AI 晶片，台湾应该就是下一步到 AI on chip， 在 AI 世代，也就是计算加 memory， 而 memory 的这个重要性可能从原来的1/3倒过来变成2/3。工研院表示，5G 及 AI 晶片推升今年台湾 IC 制造业的产值达到1.81兆元，创下新高，年成长23.2%，带动台湾整体产值首次突破3兆元大关。2021年更上看3.33兆元，年成长3.5%，续创历史新高。展望未来，在 AI 的趋势下，记忆体的重要性更加显著，也将加速产业转型。记者刘志柔、苏伟明台北采访报道。而美国的选情呢，牵动了全球的汇市。看到央行外汇局长严辉煌表示说，在选举结果出炉之前，市场密切关注，也会密切注意在国内外汇市的最新变化。美国总统大选跟国会议员选举的结果，势必对全球政经金融情势的后续发展会有重大的影响。在选举结果出炉之前，金融市场不确定性升高，市场波动将会加剧。央行外汇局局长强调，美国大选势必让市场出现波动，央行将适时采取因应措施。周四台币也持续出现强劲升值，最高来到28.571元，强升超过4角。不过在央行进场调节下，中场收在28.874元，升值1.32角，成交金额7.64亿美元。观察2016年川普上任后，台币从当年11月8号31.507元，到了2018年1月来到29.035元，大升2.472元。今年美国大选后，联准会持续低利率，弱势美元环境下，会员人士也关注台币升值走势是否重演。说如果真的是拜登当选的话，基本上以整体台币的走势来讲，会是一个先贬后升的状态啦。那为什么会是先贬后升？主要的原因就是原本大家预计可能是川普当选的几率相对高，那整体的布局都会是持续稳定的前景。但是如果是拜登当选的话，势必对于市场会是一个重新布局的方式。
台湾苦战热前，央行最新公布的10月外汇存底突破5000亿，达5012亿美元，月增16.43亿美元，续创新高。外汇局长严辉煌解释，主要是因为投资运用收益。金管会也统计10月外资与陆资转为净汇入21亿美元，累计1到10月外资及陆资净汇出154.5亿美元。外电彭博先前报道，部分外资汇入后加码台股反向 ETF。台湾央行曾数度关切，外汇局也首度说明报道属实，同时已经建议政企局适度管理。我们也注意到，今年9月以来，外资加码买进台股反向 ETF， 已经数度致电外资的保管行跟投信公司表达关切而且我们近期我们外汇局已经去函政企局，而且亲自拜会政企局，建议请对外资持有台股反向 ETF 做适度的管理。严辉煌表示，外资表面上为了避险，实际上是规避央行炒汇规定。台币热钱来势汹汹，央行除了进场阻升，也紧盯外资汇入后的一举一动。记者黄柔谢龙站台北采访报道。而大立光在昨天公布了，在10月份营收来到51.38亿元，月增呢是0.26%，年减22.32%，只有跟9月份维持是相同的水准。另外看到在苹果感测元件的订单挹注之下，也让 LED 厂光磊这一次在10月份营收月增是16.77%，年增74.58%，写下是10年来的新高纪录。大立光今天公布10月营收为51.38亿元，月增0.26%，年减22.32%，累计前10月营收457.9亿元，年减6.55%。对此，大立光表示，10月营收仅与9月维持相同水准，其实已符合公司对第4季营运展望。不过，大立光扩产脚步仍照原定计划进行中，已动工的新厂预计将在2023年完工，而台中新厂预计也会在今年第4季开始动工。在苹果感测元件大单挹注下 ，LED 厂光磊10月营收来到7.59亿元，月增16.77%，年增74.58%，创10年来新高。前10月累计营收则为46.38亿元，年增1.68%。展望未来，光磊表示，即使第4季是传统淡季，营收恐怕面临修正，但就目前接单状况来看，能见度仍旧亮眼。受惠于新产能开发、客户新机发表，砷化钾晶圆代工龙头稳懋10月营收续创今年单月新高，达到22.4亿元，月增0.95%，年减3.59%。对此，稳懋表示，今年5000片新产能扩充，不止在第3季底上线，单月产能更高达4.1万片。展望未来，预计第4季淡季不淡，将维持高档。电源供应器大厂台达电宣布，将认购工业网安厂立端9亿元私募无担保转换公司债，借此来强化双方在5G 边缘运算与工业物联网的合作与竞争力。展望未来，台达电看好，随着全球电信纷纷推出5G 服务后，不止网络频宽加速成长，云端应用势必也将成为未来趋势。记者综合报道。